10月12日，潘玮柏在社交平台晒出一张自拍照，后座放着一个儿童座椅，被猜测已经当爸爸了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画面中，潘玮柏穿着一件黑色卫衣，正坐在驾驶位上，头上戴着一顶红色毛线帽，格外瞩目。不过胡子拉碴、不修边幅的样子还是有些邋遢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潘玮柏身后可以看到座椅上挂着一套深蓝色的儿童座椅，显然是给小孩子准备的。潘玮柏与妻子宣莹就曾被爆出过育有一个女儿。在2021年3月，宣莹的一位好友爆料，两人在领证结婚之时，宣莹就已经怀孕3个月。当时好友爆料时，据传潘玮柏的女儿已经1岁，如今算起来，孩子也有2岁半了。仍是需要坐儿童安全座椅的年龄，因此潘玮柏座驾中出现的儿童座驾，再加上此前传闻，引起网友纷纷猜测。不过目前潘玮柏暂未回应，具体真相有待考究。无论潘玮柏是否已经当爸，最后也祝他们一家永远幸福。